这里是 Lake of Two Rivers 的营地，然后这个营地呢，开车就可以进来，没有什么难度，就在路边上。很多人都开着房车，然后带着帐篷，然后带着帆船或者自行车，还有一些带着家庭老人的。溜达一下下，很难。
耶，不错。